你们知道日本的旋转寿司里都能吃到哪些稀奇古怪的东西吗？有朋友说日本的旋转寿司种类太少，同事听后非让我去这家店，说能吃到别家吃不到的东西。这雪怎个细化，虽说是旋转寿司，可我等来的不是酱油就是芥末，何必面呛自己呢？菜单在面前的平板里，一共71页，不懂日文的还有中文菜单，选择困难的点本日推荐。这咋还英文呢？是好的中文呢。点了份主厨推荐的鲍鱼刺身，一整颗的活鲍鱼，谁煎了都心动。脆脆的，回味还有点甘甜。干也端上来了。这芥末是不是沾的有点多？那你还不拿点哈来？这里的干不苦，有点酸酸的。活的鱿鱼吃多了，但这一整个包在饭上的活乌贼，倒还是第一次见。看着就好吃。哇，又脆又鲜。本来以为哪哪都不会出错的金枪鱼中腹，怎料终究还是错腹。这个中腹看上去不咋地。我也劝自己，它可能只是看上去不好吃。能吃到筋。可最终我还是无法欺骗自己。我只能说，下面的饭好好吃。一看到菜单上有新丸的鱿鱼，我想也不想就点了。这还是我第一次看到它做成寿司。上面红色的好像是鱼子。看来吃海带，但没有海带那么脆。亲子冻倒是听说过，我也想看看这亲子三文鱼有多紧。这就是传说中的亲子三文鱼，三文鱼再加上他的儿子，也可能是女儿。它下面的三文鱼是半生不熟的那种，感觉还是分开点比较好吃。同样的甜虾三种吃法，首先是一整颗生吃，不愧是甜虾，非常的鲜。接着就是甜虾的第二种吃法，啥东西掉了？还有剁碎了的甜虾。这个包饺子比较好吧？终于有熟的了，怎么感觉还是生的好吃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